当我们专注制作优秀的视频效果时，音效通常成为我们最头痛的问题。今天我将教大家如何找到合适的音效，并分享一些提升音质质量的实用技巧。第一，学会联想搜索，用关键词搜索前要明确我们要找的音效。比如说我这个拔内存卡的，直接搜索拔内存卡肯定是没有的，那这个时候我们要联想一下什么东西跟这个很接近。比如说我想到的是拔插头，我们用一下，用上也是非常的融洽的。如果搜索结果不理想，可以尝试一下翻译关键词，因为很多优质的音效最初来源于国外，使用英文关键词搜索会更加丰富。好，我整理了一张常用的对照表，大家可以保存截图。第二，创造音效。创作时，风、火、雷电、水，那这些我们能用文字表达出来，就能有关键词去搜索，但是有些音效真的很难用文字去传达，那这个时候怎么办？我们就需要自己去创造音效了。这里我推荐开创迷你风的博雅 mini 相机版来收音，它设计紧凑，体积小巧，又能带来出色的录音效果。比如说平常拍摄开箱的时候，把它放在旁边，后期呢不用添加任何的背景音乐，出来的效果真实，而且沉浸感十足。在户外录制同期声的时候，可以把它放在手表的上面，它非常的小巧，非常的隐秘，不会穿帮。女生甚至可以用蝴蝶挂饰套装，将它作为胸针穿搭，美观实用，而且不影响录音效果。当然了，它还有其他更灵活的佩戴方式，可以用磁吸片固定在衣服的内侧，还有呢，它有磁吸的挂绳可以挂在脖子上。它既然是一款麦克风，那当然不仅仅能用来收音效，平常的口播录制也可以用它，非常的小巧。你们有没有发现到它？无论是相机拍摄还是手机拍摄，它都可以轻松应付。如果是户外太嘈杂，也可以按下这个按钮，一按变成绿色，它就能降调，消除环境的杂音。好，现在呢，我就在嘈杂的碧桂路啊，可以听得出现场的噪音还是非常的严重的。但是呢，我想开启这个一键降调之后，大家听一下效果。来，准备3、2、1，定。可以明显听得出现场的噪音是少了很多，而且我的声音还是清晰可用的。此外呢，它支持100米无线传输距离，还有24小时的长续航，还具备3档可调节的音量功能，内置防爆音技术。努力，奋斗！就算我喊再大声，也能避免录音时因为音量过大而失真。它还有一个更有趣味性的 AI 变声玩法。妹妹，去哪里啊？叔叔带你去看金鱼，好不好？不了，叔叔，你一看就像个金鱼佬，很像抽了死心眼。哼。第三，混音。我们可以在剪映中也能做出一些简单的混音操作。第一个就是变数处理，调整音效的播放速度，可能会产生意想不到的好效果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拼接与叠加，例如这个是一个火焰的音效，大家听一下。对，我们可以通过多段的拼接，让声音更有连续性，会有这样的一个质感。第三个，添加场景音效，在剪映中添加不同的场景音效果，可能会发现新大陆，一定要尝试一下。混音的第四个啊，组合使用。单一个音效呢，往往都会很单薄，可以尝试多个音效去叠加。比如说，齿轮转动的音效可以配搭一个火焰的音效，混合之后呢，它的音效呢就会有厚重，而且有带点清脆，显得很立体，有层次感。好，以上呢就是我整理了一些怎么找音效和创造音效的技巧。如果你在做自媒体，博雅 mini 是一款非常值得推荐的麦克风，100元的价位就能拿下全家桶，简单易用，直插直用，无需复杂的设置，非常适合新手同学。出色的视频当然要配出色的音效。这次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